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Mina， 一名生活在美国加州的地产经纪和注册会计师。今天呢，想跟大家聊一下在美国购置房屋的具体流程和注意事项。在美国本地的买家还好，可以现学现做，但如果是在海外的买家呢，就会对此多有疑问。我个人呢，也是经常接到相关的咨询，所以呢，在此汇总一期视频，给大家一期实用干货来分享。那么这一期呢，我们会着重的讲新房，下一期呢，我们来讲二手房。近几年来呢，南加洛杉矶有一个华人东迁南迁的现象啊，从最早的 LA downtown 到蒙特利公园，到圣盖博山谷，再到罗兰港，之后呢去东迁去东谷、安大略还有河滨县等地，南迁呢去尤伯琳达、尔湾、森林湖、海滨城市等地。因为呀，老城区的空地越来越少，房价呢也越来越贵，很多建商呢都选择集中开发新城区，建立新学校、新社区等等。比如我们大尔湾，以尔湾公司为首，联合其他建商就开发了很多的新盘、新社区。所以呢，如果你决定购买新房，就一定要货比三家，多比较，多走走看看。下面呢，简单的总结一下新房的购买流程。首先呢，第一点，要根据你的预算和需求来选择社区。客人来找我买房子，我往往会先问客人，你的这个房屋要如何使用，投资还是自住，预算是多少，是否需要做贷款，贷款的首付呢是否已经在美国的账户，对户型呢有什么要求，独栋还是联排，是否有考虑学区等其他信息。那有了这些信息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更加精准的为客人量身去选择更加适合、更加划算的社区。第二呢，就是排队或优先名单，这个时候呢，也要准备材料。以尔湾为例，很多卖得好的社区都需要提前排队，甚至很多开盘前就已经排上了。排队呢，为了优先选择好价钱、好户型、好地块的新房。那排队需要什么资料呢？就是 ID 加资金证明。如果是需要贷款呢，则需要 ID、资金证明，还有贷款的预先批准信。其实这些文件是很好准备的，如果有问题的小伙伴呢，也可以联系我，我来帮你们准备资料哦。好了，那现在我们文件在手，名单已上，接下来呢就是等待选取好的房源了。第三呢，就是要选取一个好的户型。我带客人看房子的时候，经常跟客人说要着重看户型。其次呢，就是位置、学区、社区环境等信息，再参考一下地税以及周边升值以及长远发展、转售或转卖的潜力，而不要去看样板房装的多么的现代大气上档次，哪间样板房用的调调更加符合我的心意，哪间样板房的家具更加喜欢等等。其实很多买家逛新房的时候觉得样板房所看即为所得，其实不是哦，样板房只是建商的设计师精心设计配有大牌的家具陈设给买家造成的一个视觉效果。俗话说起来呢，就是经过包装以后的新房，无论是装修的细节，或者是灯具的陈设，亦或者是后院的大小，跟实际交屋都是有所差距的。卖东西嘛，人家不包装好怎么卖给你呢？所以主观户型位置，再选好地块，回头呢装修升级是可以自己再参考样板房的。另外说一下，在美国购置新房的时候，大部分家具是不包含哦。那么一般在新房的户型上呢，在建商给的基础上是可以稍作调整的。买家呢要着重看这个户型的潜力。何为潜力呢？就是潜在的尺寸、房间数量、主卧有几间、洗手间有几间、是否有高顶等等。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搬出来我们中国人常用的每尺均价来做一个初步的比较。以尔湾的花果山为例哈，有一个新盘的一号户型，它是大概2700多尺。二号户型呢是3100多尺，三号户型呢为3300多尺。那二号要比一号贵了$80,000，三号要比二号贵了近$100,000。房间数呢都是4房。那很多客人选的时候可能会觉得一号户型虽然便宜，可是面积较小，如果人口多的话会不实用。但是如果你仔细研究建商给的小册子，你会发现一号户型为高顶设计，那高顶的空间呢可以更改为二楼的客厅，甚至是另外一个房间，增加了400多尺的居住面积，建商呢只收大概$40,000的费用。
2700尺加400尺，那么一号户型呢就变得跟二号户型一样大了，而价钱呢可能更为的划算。若是你选择交房以后自己找便宜的承建商做，可能更加不需要40000美金那么多，那么增加的面积呢就更加的划算了。这个呢就是我说的户型上的潜力。另外呢，买新房就是要买更实用、更符合现代买家口味的户型。这个呀，就是要考虑到以后实用性以及转售、转租的便利性。我个人呢，不喜欢70年代的旧屋那种斜斜的棚顶，或者是80年代旧屋那些小小的厨房。那么新房的户型考虑上呢，这些都可以参考进去，因为这些呢，都是新房的优势。第四呢，就是选地块。现在选好了户型呢，就可以翻出建商的建筑地图，英文呢叫做 site map， 来看一下这个小区近期哪块地是对应该户型的，那么哪块地的房源会放出来。选地块呢，当然要注意的就是朝向、大小、噪音、邻里以及风水事宜等等。朝向的话呢，我们中国人可能更喜欢南北朝向，无论是朝南还是朝北。那么喜欢养花草的小伙伴呢，可以选择坐南朝北的，那么院子朝南，花草会长得更加的茂盛。如果喜欢长期在院子里活动又不喜欢太热的小伙伴呢，就可以选择坐北朝南的，院子朝北，日晒时间呢就没有朝南的那么长，更为实用一些。有些客人呢可能会根据命格风水来选取其他朝向的房子，比如说朝东向或者是朝西向，这一些呢就要因人而异。所以呀，选朝向十分的重要，因为建筑图纸呢是建商提前跟城市申请好的，朝向还有房屋的外观等信息，这些呢建商是不会为了买家进行更改的。朝向选完了，当然就要选地块的大小、土地面宽、后院的尺寸、院子是否方正、是否好布置、好打理等等，以及后院对着街区还是马路、对着邻居还是有风景等等。因为呀，一般美国的新房后院都是连接着客厅，而客厅的正上方呢，通常是我们的主卧，所以这个后院对应的环境直接影响到了主卧的使用舒适度哦。要看一下这个环境是否安静隐私，另外呢，房屋左右前后是否有建筑遮挡，是否有很多邻居等等。前后院没有建筑遮挡的，你的房屋呢，可能会有更多的景色，看得更远。左右呢没有邻居，你的房屋呢隐私可能会更好，门前的车位呢可能会没有那么紧张。一般小区的边角地段的房子占地更大，邻居更少，更得人喜爱。但是说到边角的房屋，就要考虑我们下一个注意事项，也就是房屋的风水。有些边角房呢可能会有路冲的问题，我说的是个别现象哦，不是所有的边角房都有路冲的问题。拿出地图看一下房子的正门是否被一条小窄路直插而入，比如说 T 字形、 L 字形都要注意，看看是否有风水的缺陷。如果你个人不建议风水，你的租客或者是你房子将来的买家可能会介意哦，所以这些还是尽量避免比较好。接下来第五步呢，就是要交押金。选好户型、选好地块之后，就要交押金给建商。大部分时间呢，是用支票付3%左右的定金，或者是建商有明确的规定，比如说5000、1万，甚至是50000美金的定金。有些建商呢，也会收取电汇，但是要注意，建商什么时候收到钱，你心仪的房子什么时候才算拿下市。那么电汇呢，有这个处理时间，如果在处理期间房子被卖掉、被别人抢走，就不太划算喽。那这个押金呢，英文叫做 EMD Earnest Money Deposit。 通常来说呢，建商如果没有违反合同的条约，买家想退出，这个钱呢是不退的。少数建商呢合同可能会不一样，具体呢要看你的 contract， 看你的合同里面对于这个 EMD 的退款条件是如何，再做参考。第六呢，就是签合同。押金交好之后呢，就是签合同，签各种各样的城市报告、周边环境报告、细节等等。这个合同啊，一般要给小区的销售几天时间，快的话呢，可能交押金的当天即可签字，慢的话呢，比如那些人多抢手的盘，可能要等个3天左右。签合同呢，都是 DocuSign 电子签字的方式，因为新房的合同啊，随随便便就是几百页，那么为了环保，为了日后保存，现在都很少有建商会打印出来给买家签字了。
但是如果你想要纸质的，你很传统，还是可以请求他们这样做。另外呢，如果日后你需要查看合同，而自己的那份丢失了，也可以跟他们请求，因为加州地管局规定，任何房产交易中的合同都必须保留至少3年。所以呢，在有效期限内，还是可以翻查历史合同的。第七呢，就是预计交房日期。一般新房呢是批量盖，地图上呢一块一块的走，4到8栋为一期。这一期的房子呢，通常会有共同的街道使用，盖完呢再挪到下一块。这样盖的原因呢，是为了交房后同一批入住的买家更好更快的适应环境社区，而不是住进来之后左邻右舍叮叮咣咣的建房盖屋，吵闹扰民不说，装修车队车来车往的也不安全。那选地块的时候呢，建商会给一个大致的交房时间，比如说明年3月或者是明年夏天等等。那么如果你从一块空地开始买新房哈，盖房周期一般是8到12个月，因为建商呢要定材料，要等城市检查审批，要内部检查审批等等。那么如果你选的是快盖完的，或者是已经盖完的马上可以交屋的，这个交房时间呢，就是你的钱或者是贷款什么时候 ready 的时间了，通常是7到45天内即可交屋。记得这种快速交屋的房子，一般建商呢会更加倾向于卖给现金买家，或者是可以很快拿到贷款的买家。那么这个时候呢，也可以因此跟他们去谈谈价钱，谈谈条件和细节哦。第八呢，就是约设计中心升级交升级押金。新房的户型是大同小异的，但是里面使用的橱柜啊、油漆啊，甚至是水龙头、门把手什么的，都可以做改动升级。一般每项升级改动呢，都会有一个截止日期。那这个呢，是为了建筑工队能如期的定材料、如期的交房，所以呢，要在这个截止日期前完成设计中心的升级选项。前两天呢，我出了一个 tour 设计中心的视频 tour， 那里面有详细的讲了一下在美国新房设计中心的升级流程，小伙伴呢可以去翻阅看一下参考。另外呢，你每选择了一项升级选项，建商呢都是要收取押金的，通常是你升级价钱的25%到30%。我个人觉得这是他们的材料成本费，为的是假如日后买家无法完成购房，这个房子从 escrow 调出来，他们不至于亏损太多。那这个押金呢，一般也是通过支票的方式交取，所以小伙伴去设计中心前一定要记得带支票本哦。如果你没有支票也没有关系，可以要他们的电汇信息，用电汇的方式来完成这一步骤。第九，让我们来讲一下贷款。如果你的房子需要做贷款，在交房日期前的30到60天前开始办理。如果你买的是 Quick Move In 的新房现房，签完合同后要马上联系你的贷款经纪开始办理贷款，这样呢才可以更早的交房。如果你买的房还要等8-9个月才能交屋，那么在交屋前的2个月左右开始准备贷款即可。因为贷款呢，银行需要去评估房屋的价值，那如果只是一块土地的话，银行是无法完成评估的。那无法完成评估呢，贷款就无法继续下去，所以过早的贷款也是没有用的，并不能加速你的流程。通常来说呢，一栋新房的木架子盖起来了，差不多你的贷款也可以开始进行了。建商呢会阶段性的更新你的新屋的状况，比如给你发发照片、发发邮件，告诉你房屋的近况等等。那么离交屋的时间越近，他们也会有一个更加精准的、精确到一个日期的交屋时间，这样呢，你的贷款和这个时间点就可以完美的相应，可以更好的把握咯。那么如果是现金买家，这个就无所谓了，只要钱在美国账户，在交屋前打入过户公司即可。接下来呢，就是验房和返工等等。一般交屋日期前的1周左右会有验房的工作，建商呢会派一个工头从头到尾的带你去了解你新家，你呢也可以花钱自己带一个付费的专业验房人员去。一般这个验房啊是400-500块钱一次，但是很多新房呢都是有 warranty 保修的。我个人觉得对于新房来说，验房额外花钱带人去没有太大的必要。为什么呢？因为你住进去之后发现的问题和建商申请，他们都会很快回复，并且相约进行维修更改。那验房时发现了问题，比如说油漆需要补，
空调漏水或者是其他问题，工头呢都会记录下来。工头呢也会边介绍你的房子的使用，边迅速的记录下他或你或你的地产经纪发现的各种各样的问题。然后呢他们会在当日或者是隔日马上返工，做好了你可以去复验，直到满意为止。那么验房都验好了，没什么问题，就可以签收验房的文件，顺便记录一下各种房屋保修保养的事宜。而外很多建商呢在保修上都已经升级为电子网上自动申请，比如说烤箱出现了问题，上网填个申请，约好时间，几天内呢就会有人来维修。在保修期内呢都是建商来付费。另外就是有些电器呢是可以延长保修期的，比如说托尔电器保修一年，他们使用的电器厂家呢可能是保修两年三年，甚至有些问题呢是终身保修的。所以说和工头问好相应的信息，记录下产品号各部门的联系方式，以便日后去使用。这个呢也是我觉得购买新房最大的好处，各种保修，即使做出租，只要不是主人过错，那么都不用额外花钱去做维修。另外呢大部分新房保修是跟着屋主的产权走的，意思是如果你转售这栋房屋，很多保修可能就会过期了，那过期了怎么办呢？没关系，可以买 insurance 保险或者是 warranty 第三方保修。这个呢我在下期讲二手房的时候会更加详细的说明。第十一呢就是签署文件拿钥匙过户，验房也验了，贷款也批准了，一切准备就绪，这个节骨眼啊就要签署产权文件、贷款文件、拿钥匙，完成过户了。如果购买人不在美国的话，签署贷款文件呢需要委托美国本地的亲戚或者是朋友来帮忙。这个时候呢需要准备一份 POA Power of Attorney， 这个文件呢需要做公证。那么这个公证呢各大美国领事馆都可以做这个公证服务，如果人在美国呢可以找美国当地的公证员来完成公证。一般文件呢是交屋前的一两天内签署，这样交屋当天呢就可以拿钥匙回到你的新家了。接下来呢就是要开 utility， 开 utility 呢要提前跟他们打好招呼，把开通日期呢定在交屋后的某一天。大部分的建商啊会给个三天到七天给买家去开通服务，而 utility 公司呢都可以定具体开通服务的时间，所以呢这些提前联系好会让你的新房入住流程更加的顺利。具体要开的难免就是电、煤气、水、太阳能、网络、垃圾等等。建商给的交屋文件中呢也会有这些公司的名称以及详细的联络方式，还有下面我要讲的信息。第十三呢就是注册 HOA 检查地税文件、房屋保险文件。大部分新房小区呢现在都有物业费了，那交屋之后的物业费呢要记得付哦。建商给的交屋文件中呢一般也会有物业的联系方式，你可以设置每月自动扣款，一般交屋后的下一个月过户公司呢会帮助你在过户时付好，也给你充足的时间去设置这个自动扣款。另外呢每月呢物业还会有物业的信件给你收取。地税呢则是每年要交两次，截止日期分别是12月10号和4月10号。过户公司呢有时候也会把地税根据你跟建商产权持有的时间来分配这个地税债务，然后呢他们会跟郡县提前交取。这个呀你可以看你的 closing statement， 如果过户公司交了今年的地税，你的 statement 里面也会显示。举个例子，如果我们的截止日期是12月10号要交地税，那你的房子是11月过户买的，十有八九啊你的过户公司为你交好这个地税了。但是如果12月10号截止的日期你的房子今年1月就买了的话，那么八成你的房子地税是需要自己去交取的，具体呢还要看你收到的地税账单或者是去郡县的网站上查取。我呢之前也有出过一期交地税的视频，小伙伴呢可以翻阅查看。另外呢就是房屋的保险文件，如果你是贷款买房，保险呢是强制购买的，因为贷款公司呢要确保如果有大灾害发生、房屋损害，他们有这个理赔的公司去理赔啊。如果是现金购买呢，这个保险就不是强制购买的，但是我呢也强烈的建议各位屋主去购买保险，保护好自己的财务。
最后呢，就是要收产权证以及过户公司的退钱支票。美国的产权呢，不像中国的产权一个大红本啊。美国的产权呢，为一张名为 Grandee 的纸，通常是房屋过户后的一个月左右，会在该房屋的邮寄地址中收到。这里呢，奉劝小伙伴们，买新屋后的一两个月内，信件都要格外的仔细查收，不光会有产权证，可能还会有钱在里面哦。因为呀，大部分的产权公司过户后会对过户文件做重新审核，付各种各样的账单，付完后呢，买卖双方一般都会有所剩余。所以呢，无论是新房还是二手房，买家还是卖家，剩余部分呢都会通过寄支票的方式寄给你，连带你的 final closing statement， 最终的过户文件。支票呢一般都是90到180天就会过期哦，所以如果你收到的信没有及时查看，丢在了一边，岂不是要错过了？即使是错过也没有关系的，可以打电话给产权公司，要求他们重新注册、重新寄。不过这个呢，就是有一点麻烦。另外啊 ，Final Closing Statement 里面会有之前我所说的物业费、保险费、地税、过户费用等信息，你呢也可以自己审核一遍，看看是否有错误的地方。如果没有呢，就请收好文件，因为将来你卖房的时候，你的会计师肯定会问你要这份文件的。好了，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要分享的视频。如果你看完了视频还对在美国购买新房有所疑问，欢迎随时联系我。我的客人新房购买流程中呢，我都是亲自从头跟到底的，所以呢也希望我能给你一些帮助和意见。好了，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呢，就请帮我点个赞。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呢，就请订阅并打开推送的小铃铛哦。感谢收看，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